在某个古老的城市中，有一处名为青楼的地方，它以灯红酒绿、纸醉金迷而闻名于世。许多人对这个地方心生厌恶，将其视为男人们消遣的场所。然而在这个众人皆鄙视的地方，却隐藏着一段令人唏嘘的故事。青楼里的女子，她们被社会所贬低，地位卑微，过着让人悲伤的生活。然而在这个注定孤寂的世界中，有一群特殊的存在，壮汉们，他们在青楼中扮演着与众不同的角色。他们的存在并非仅仅是为了看家护院，而是有着更为残酷的使命。这些壮汉们并非天生凶狠无情，而是被命运所迫。他们中的许多人曾经是天地间的英雄豪杰，他们有着傲视群雄的武艺和坚毅的意志。然而一场悲剧的降临，使他们失去了一切，或是被背叛，或是遭遇家族的灭顶之灾。他们的命运被撕得支离破碎。青楼的女子们明白了这些壮汉的苦衷，深知他们背后的故事，他们对这些英雄抱有一份特殊的怜悯和敬意，因此他们于青楼为他们提供庇护和温暖。这些女子们希望用自己微薄的力量，让这些曾经无所不能的男子能够找到生活的一线希望。在青楼的黑暗角落，壮汉们放下了过去的豪情，化身为保护者。他们巡视着青楼的每个角落，守护着女子们的安全，但这仅仅是他们使命的一部分。他们还要面对那些贪婪残忍的男人，那些在青楼中觅食的魑魅魍魉。面对这些丧尽天良的人，壮汉们毫不留情，将正义的铁锤砸向罪恶的头颅。壮汉与青楼女子残酷命运下的守护与怜悯，在那个时代，男女的地位极不平等，男性被视为家族的延续，代代相传的根基，而女性则被看作是将来嫁出去的负担。富贵之家也好，贫苦之家也罢，无论身份如何，人们都对生男孩感到骄傲，而对生女孩则感到羞愧。他们认为养育女儿需要投入大量的心力，并且女儿长大后会嫁给他人，从此改姓为别人的家庭，仿佛是为别人养大的孩子。然而让我们转换一下视角来看这个故事，让我们走进那些曾经被贴上耻辱标签的女孩子的内心世界。在那个年代，女孩们默默承受着对自身价值的否定，尤其是那些出身贫困家庭的女孩子，在人口众多的家庭中生存艰难。为了维持生计，她们的父母只能做出艰难的选择，将自己的孩子卖掉，有些被卖到富人家成为家中的佣人，还有一些责备迫进入青楼。对于那些被迫进入青楼的女孩子来说，生活简直如同地狱般的折磨，她们被视为商品，被迫过着不堪设想的生活。然而青楼并不完全是黑暗的象征，在这座迷雾重重的楼阁中，也有一些女孩子并不被迫卖身，而是依靠自己的才艺为生。她们从小就受到全面的教育，琴棋书画样样精通。当他们长大后，他们以他们的才华进入青楼，用劳动来换取金钱。按照现在的眼光看来，这是非常合情合理的选择。然而当时的社会背景下，无论这些女子是卖身还是卖艺，他们在众人眼中都是不光彩的风尘女子，是不被社会接受的青楼女子的命运。青楼女子的生活既充满了艳丽的华彩，又隐藏着深沉的心酸。她们面对着来自社会的偏见和误解，被贴上了风尘女子的标签。然而她们也是具备智慧、敏感和情感的个体，她们有着自己的追求和梦想。在青楼里，女子们会接受严格的培训和教导，学习各种艺术技巧和修养。她们在舞台上展示自己的才华，吸引着许多富有和权贵的男士的青睐。这些男士们不仅欣赏他们的艺术表演，更是被他们的美貌和风采所吸引。然而青楼女子的生活并非尽如人意，他们要经历严格的约束和规定，必须遵守青楼的规矩和礼仪。他们的日常生活被安排的几乎没有私人空间，他们需要时刻保持外表的美丽和娇柔，以迎合客人的喜好和需求。除了舞台上的辉煌，他们的内心往往充满了孤独和无奈。他们渴望真正的爱情和家庭，但很少有男子会娶他们为妻。他们的社会地位低微，常常受到歧视和排斥，即使有人愿意赎身，他们也只能成为男人的小妾，无法拥有正式的家庭地位。尽管他们在舞台上灿烂绽放，却常常在私下里默默流泪。他们懂得隐藏自己的伤痛，为了生计和生活，他们必须忍受社会的目光和压力，护院的使命，守护安宁与秩序。曾经在那座充满艳丽与繁华的城市里，除了绝色的女子们，还存在一群无声无息的存在，壮汉们。他们默默承担着青楼中的特殊使命，带着自己的悲情与压抑。表面上，壮汉们被赋予保护青楼女子们的责任，这个角色并非简单的象征，而是源自于那个时代混乱和不安的社会背景。
在这个纷争不断的世界中，女子们总是面临着各种威胁和危险。壮汉们的存在尽管只是表面的意思，却能减少那些心怀恶意之人对他们的伤害和欺凌。然而壮汉们的角色远不止如此，他们目睹着那些被迫来到青楼的女子们的心理挣扎和反抗。他们深知这些女子们来到这里并非出于自愿，他们内心深处对这种命运的安排充满了抗拒和痛苦。青楼中的主领为了让女子们迅速顺从，常常委托壮汉们使用残酷而卑劣的手段。这种手段既是对女子们的惩罚，也是对他们自由意志的践踏。在这样的环境中，那些已经失去清白的女子们面临这两难的选择，要么选择自我了断，要么只能无奈接受这个命运。壮汉们他们是守护者，却也是被逼迫者。他们用自己的身躯和行动维护着青楼中的秩序与安宁，却无法摆脱自己内心的悲情。他们也是这个社会黑暗一角的受害者，他们沉默地承受着内心的痛苦与无奈。在青楼中，女子们常常会因为客源问题而产生竞争和争执。女人众多的地方非非多，她们之间解决问题只会越来越乱。为了警示其他女子，管理者会派遣壮汉们采取极端手段，将怀孕的女子的胎儿残忍地打掉。而壮汉们的另一个职责是处理青楼中的尸体，这些尸体指的是那些因为不幸患上疾病而去世的女子们。面对这样的情况，许多女人会选择自我了断，而她们对于这样的事情既害怕又力不从心，于是处理这些事情的责任只能落在壮汉们的肩上。壮汉们在青楼中扮演着喜剧与负担并存的角色，他们在解决女子们之间的纷争时，或让人捧腹大笑，或引人深思。然而背后的残酷和艰辛使他们的喜剧充满了悲情。在这个特殊的世界里，壮汉们默默承受着重任，同时也为整个青楼的运转贡献了自己的力量给予。然而在青楼的残酷环境中，每一个女子都是可怜的存在，被逼无奈时，她们只能无奈地接受命运的摆布。壮汉们在青楼中的作用虽然残酷，但也只是反映了那个时代对女性的不公平待遇。他们的存在或许是为了弥补这个不公平所带来的后果。青楼中的女子们没有一个愿意自愿选择这样的生活，而壮汉们在其中扮演的角色虽然令人不忍，却不得不承担。他们用残忍的手段来维持青楼的秩序，但或许没有他们的存在，更多的意想不到的悲剧可能会接连发生。这样的结局让人唏嘘，我们深刻地意识到那个时代对女性的不公平和无奈。青楼中的女子们，她们无法选择自己的命运，无法摆脱那些不公平的束缚，而壮汉们他们在青楼中默默承担着自己的使命，即便是残酷的手段，也只是应对那个时代的不公平而已。或许通过这个故事，我们可以反思历史中的不平等待遇，呼唤更加公正与平等的社会，让每一个女性都能自主选择自己的生活，摆脱那些不公平的桎梏。因为只有在公正和平等的社会中，每个人都能够追求幸福和自由，不再被逼无奈地承受命运的摆布。